没钱没房没车，就是一个窝囊废。我是有一名幸运观众获得了10万大奖，让我们看看这位幸运观众长什么样子，沾沾喜气儿。啊，亲爱的，原来你中大奖了，是误会你了，我说这番话就是跟你闹着玩的，我们和好吧。那就勉强原谅你吧。消息，我们工作人员发现了幸运领奖人遗留下来的假发，原来这位幸运观众是个秃头。分我吧，不是秃头你没有中奖。我真愁太辛苦了。哈尼，你真调皮，还在假发骗我，我们和好吧。这位幸运观众身高2米，看起来十分显眼。你才1米5，根本就没中奖，分手吧。减去0.5米高的颁奖台，幸运观众的真实身高是1米5，而且领奖的时候要求播放这首歌，说这是他的幸运歌曲。对不起，我误会你了，我和好吧。这确实不是我，我超级讨厌这首歌。那你不早说，立马分手。亲爱的，我就是你老爱跟我开玩笑的，我们分手。这场颁奖仪式在今天中午12点举办。你中午可是一直跟我在中餐厅吃饭呢，你没中奖。这次颁奖的地址在中餐馆隔壁。我误会你了，我们和好吧。这位幸运市民又来接受采访了，请问您中10万是什么感觉？我当时非常兴奋。我就说你这个穷鬼怎么可能中大奖，分手吧。分手了，我就能一个人换这笔奖金了。特大新闻，我是超级大奖11的中奖者，为特克小姐。